那我上去了。嗯，好，我送你上去吧。我知道你担心什么，放心吧，一个人能行吗？一个人能行，那我也担心。再说了，什么呀？舍得你吗？ 陪你多待一会儿，你不想、啊？可是我，我们才刚在一起。哎呦，哎呦，没事吧？没，突然觉得心脏有点不舒服。心脏不舒服？啊、没事儿。那那我们要不要去一下医院啊？你现在快去吧。 这次去完村里挨了那几下之后，我就觉得浑身不舒服。哦，没事，没关系。这样，我缓缓，然后你先先回去吧。啊，这样一会儿我缓好了之后，我再回就行。嗯，没关系的，我可以。那我走了。去吧，啊，嗯、没关系的，我一个人可以、啊。去吧，去吧。你要不要上楼休息？啊？这样也好。 走吧，嗯，小心啊。那个，刚才走那两步路，我觉得又有点不舒服了。坐一下吧，<好 S 2> 到沙发上。这里还不错、啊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没有，刚才一上楼，感觉喘得更厉害了。那我给你倒点水去吧。嗯、不用。 水对我来说没用，你多陪陪我就好。嗯，呢，我躺会啊。哎呦，我觉得有点血压高，可能低压有点不好。没事儿，前两天的时候呀、啊，我去医院看了看，大夫跟我说，就是平时休息太少了，睡眠又晚。嗯 这样也不好，没事儿呢，就会觉得有点高血压。多看看你就好了。时候也不早了，要不我就不折腾回去了吧，我就在这睡了啊、嗯。对，在这睡，<唉>这沙发挺好的啊。没事，你忙你的吧啊。我从这儿一个人靠一会儿好。 去吧，不用担心我啊，也不冷，我也不用换什么睡衣，挺好的，嗯，快去吧，啊。 像一束光，是温热的光，映刻过好多年望着的远方。如果流言。 可以可时光。不行，会吓到恩恩的。要不然，要不再等等？我我觉得你还没准备好。对，不是我有点着急了。 不能太着急，对，不能太着急，不着急，再等等，我先回。我知道你还没准备好。